万粉的剪辑博主，常用网感音效分享。对，主播这个装货开头就是要这么写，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咱们已经全网做到20万啦！来吧，大家恭喜我吧！ OK， 我们言归正传，今天就是一期大家催了非常久的我自己常用的网感音效分享。不单单分享音效，我也会分享一些我自己的用法，你用你也能收获20万粉。那第一个呢，就是画面慢放大的时候可以用到这个音效，快速放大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个综艺挤压的声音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关键帧慢缩小，就可以用到这个19的音效。快缩小我自己没有找到特别合适的，但是我们可以利用这个下滑的声音。那第三个呢，就是阶梯式的放大或缩小，直接可以用这个笛子声尴尬来配合画面缩小、缩小、再缩小。 放大，放大，再放大，还是我们缩小几个就切几个，放大几个就切几个就 OK， 保留自己想要的就 OK 了。那第四个呢，就是我自己经常会用到的一些短音效，可以运用到画面的切换、重点词的突出或者字幕的出现等等各种地方都可以。那第五个就是很多情绪上的音效，比如说我在制造悬疑情绪的时候会用这些。 尴尬的时候就会用动物的声音，搞笑、害羞、猥琐的时候可以利用萨斯的这类声音。那最近呢，我也有尝试用音乐节选来充当音效使用，比如说这两个。 可以在命苦的时候使用，就会有一种很奇妙的幽默感。那以上这些呢，都是我经常用到的，大家都可以加入在自己的口播中，到时候就是11味满满。那 OK，今天分享就这样，拜拜。